石头哥，你第一次啊跟客户签约的感觉是什么？这里是中央广播电台，您所收听的节目是《早安台湾》，现在时间早晨的7:58。在今天我们，幸福是吴贤，请喝杯咖啡，加油，谢谢。来喝咖啡，吴贤请的，请多指教。吴贤，新同事，新同事吴贤。像迷糊，还故意迷路，我放空放逐，我很幸福。我好怕现在就让自己停下来，你太好太快，让我太依赖。给我时间把心房打开，让生命再转弯。而见钟情的爱，一定就是爱。原来你在等待，等我找我回来。原来你都在，原来一路走来，原来是你慷慨。谢谢。哎，吴小姐，你的东西。那是给你的。石头哥，你第一次啊跟客户签约的感觉是什么？你会不会打棒球？不会。当，正中甜蜜点，全雷打！等待，等我找我回来，原来你都在，原来一路走来，原来是你，就是这种感觉。姐，我刚刚打电话给你，然后我是在想，我好像有些事情要跟你说。穆大人，一个人剩下，世界才把你给小心点哦，去晚了。我好怕现在就让自己停下来，你太好太快。时间把心房打开，让生命再转弯，而见钟情的爱，一定就是爱。原来你在等待，等我找我回来，原来你都在。我喜欢你的热心，所以我要你帮我公司300多位员工做保险规划。是我原来的色彩。
三湘美邦高刊行。